我们准备把这辆91年的本田 NSX 小跑车，把它准备成接近新车那时候的状态。但是在把它拆散的过程当中，把我们都搞崩溃了。车厢的配件，要么一拆就碎，要么就是锈的，根本拆不动。从厦门买回来的，当时厦门运回东莞的路上还遭遇了不少问题，运到东莞要出高速的时候还卡在高速路口，好在只是机翼的部分超出了一块，我们直接现场切掉之后就平稳的开出了收费站，有惊无险。飞机的机身跟机翼我们是拆散之后分批次运输的，等所有的配件运到虎门的时候，我们要把它再一次的组装起来，组装的时候也引起了不少人围观。好，停，可以了。来吧，赶紧拍照，小朋友，姿势摆好没有？我当时也幻想过无数次，这个场地开业之后，大家都是排着队进来参观游玩，餐车里的老板也是忙碌着的客人准备食物，大家有说有笑的围绕在飞机的旁边。可惜了，只怪自己能力不够，要是我再强大一点，就可能成功了。希望他下一个主人能更好的把它展现在大家面前。